来，再拍下去就没完没了了。啊，这个山很美，特别是到了冬天，哦，自然景观有许多的变化。啊，你看像那个樱花啦，然后这些有一些都枯掉了，然后变红、变黄。还有一些花，甚至还有一些花草都还在，就在冬天开花啊。那个景观在一般的情况是不太一样啊。除了找到回家的路之外，一定要确保你有东西可以吃，有水可以喝啊。找不到水的话，有很多的方法啊。这个叫圣蕨。这个叫圣蕨，很多没有这里。有。这个都长得很好啊，长得很好啊。有没有看到秃头？秃头哪里？里面。那个可以吃的。哪里？我看。那要吃之前一定要把这个毛是这样啊，拨一拨，谢谢。就会呈现秃头的样子，有没有？我们男生剃光头的时候就这个样子，所以我们叫嘎巴。哎呀，好厉害哦！人家刚才已经讲过，他才要把它微微。我要吃秃头。甜的吗？好难吃。难得每100颗会有1颗是很甜的，难得哈。对啊。用这个水啊，一起会不会太烫？这明天的。对啊。我们今天都没开都吃过。他有，我每天都吃。还有没有小朋友的？是那4个都是小朋友的，所以先讲。连8分有了呢。感觉很有才。这边有一个树枝，对啊，这里可以，都可以。你呢？我没有要什么去，我只要到一个安全的地方。那你报个名字。什么？宋年庆这样。好，来一下，来，好棒哦！来，加油！拉紧哦。你翻到左边，把绳子翻到左边。那个小朋友先别上来。对。烟草坏掉。逆风的时候才大，顺风的时候比较大。根本搞不清。你们中午就到了。对。你弄多吃一点，不要这样跨过食物。不好意思，借过一下。这样可以。东部猪肉米，那么一种炒猪肉米。他现在还在当兵。对，有新了。他们路灯特别多了。他哑巴是他的那个呢。应该要我讲。
司马库斯湾每年都当年夏天。不行，我等下补一张。好。1、2、3，好。是的。